汽车宝贝工程队，新的一天开始了。早上好啊，小汽车们！大地开始晃动了，糟糕，地震了！小红车被压住了。小蓝车、小黄车在帮忙。很可惜，大树太重了。该怎么救出小红车呢？小蓝车有个好主意，打电话给工程车们。瞧瞧，救护车和吊车在锻炼身体。消防车在整理器材呢。警车正在休息。警报响了，快去看看发生了什么事情吧。哎，警车还在睡觉吗？吊车啊，快去叫醒他呀！工程车们到齐了，一起看看大屏幕吧。糟糕，小红车被大树压住了。救护车和吊车去帮助他了。诶，他们来森林里做什么呢？哦，原来是来寻求卡车的帮助啊。卡车被困住了，需要找办法救出卡车。找出颜色不同的木头。3、2、1，没错，找到了。Red， 红色。真棒。Green， 绿色。哦，再仔细想想。Purple， 紫色。Yellow， 黄色。Orange， 橙色。哈哈，成功了！他们顺利救出了卡车。小汽车们别着急，工程队很快就到了。小黄车在说明情况，快去看看吧。哈哈，吊车可真厉害。
再见啊，卡车。小红车看起来很不舒服。救护车，轮到你大展身手了。救护车拿出急救箱，先量量体温吧。一切正常。救护车替他装好轮子。真棒！小红车恢复健康了。嘿，还有一个小树苗。工程车们顺利完成了今天的任务。